你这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林菲儿，麻醉科新上任的副主任。这个病例我在来之前已经做过详细的研究了，我认为目前全麻方案是最高效的方案，而且我也有信心可以说服家属接受。林医生，医学不只讲求效率，更要面对的是人。你有真正了解过为什么患者家属这么抵触全麻吗？无非就是担心全麻对患者智力的影响，但那也只是全麻治疗，术前禁食8小时，禁水4小时，术后就算是在完全清醒的状况下，也要2小时后才能禁食禁水。即便如此，也无法排除术中术后可能产生的意外。所以在患者家属看来，哪怕只有千万分之一的可能性落到他们自己孩子头上，那就是100%的灾难。患者的父母不在身边，外公外婆根本就无法承受未知的风险，所以他们寻求一个更加稳妥的方案。我们既然有时间也有能力做到这一点，为什么要站在他们的对立面呢？你一个人的理想主义能代表所有人吗？那如果以后遇到成千上万这种病例，你让所有的医生都要为了去满足家属不科学的期望而放弃最优解吗？患者有情感也有需求，我们更应该考虑他们的长久身心健康。他们这一次可以笑着从我们这里走出去，那下一次他们可能对医院就不会感到恐惧，这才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不然他们为什么辗转那么多地方，最后选择我们，不是吗？江医生，你觉得呢？江医生，你没事了，江医生？阴性是阴性，哈哈哈！我就说你是福大命大，会没事的。江医生没事，阴性。让大家担心了，回来就好。大型修罗现场呀！这个病例啊，全麻有全麻的好处，引导有引导的价值。我们能做的，就是给出最专业的建议，以及最有效的治疗方案。既然林医生和唐医生谁也说服不了谁，那我们就把这个选择权交给家属嘛，多大点事儿，是不是？散了啊！来，走。听曾月的。你这么做有意思吗？我不过是和唐医生进行正常的学术探讨，我做错了吗？而且你知道，我说的是对的。怎么，就算分手了，我连做你同事的资格都没有了？干嘛闷闷不乐的？家属不都认可你的方案了吗？你说的对，男人没有一个好东西。经过这些时间的相处，我还以为他对我有那么一点不一样，结果呢？你看他今天看林菲儿那眼神，分明还带着一点旧情未了的余温。渣男！哎呀，这林菲儿她就是个典型的学术机器，只会用冷冰冰的数据说话。她哪有你好是吧？漂亮、温柔又善解人意啊！我说实话，这江天才要真跟他旧情复燃，这不天打雷劈都对不起我交的智商税，是吧？丹尼尔，28天，我如果今天没有来，你是不是永远都不打算告诉我这段时间发生的事啊？哎，我去！你，哎，唐一，江天才，你敢说你一点动摇都没有吗？你真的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了吗？
他不过是你走投无路时的退而求其次，是一个永远都不可能被你爸认可的存在。你清醒一点好不好？给自己留点尊严。你，张天才！让宇航员姐姐看看，到底是哪个小朋友这么不乖呀？张木木小朋友，听说你以后的愿望是当宇航员，你的外婆特意让我们过来帮你实现梦想。你看，今天还带了你的小队友过来，想不想和姐姐一起执行任务啊？想。哎呀，可是当宇航员有很多检查呢。如果检查合格，才能当宇航员呢。来，姐姐看看，张大嘴巴。哎呀，这里面可有很多小怪兽呢。不怕啊，我们去当宇航员，可以吗？我们去当宇航员，我们去打怪兽。我早就说过嘛，这个办法根本行不通。医院就应该有医院的样子，看看现在乌烟瘴气的，简直就是跳梁小丑。林医生觉得医院应该是什么样子？所有的医生都应该穿着白大褂，拿着数据高高在上，对患者和家属的诉求置若罔闻吗？陈医生好像对唐医生很是用心呢。作为同事呢，我给你个建议，喜欢呢就大胆去追，千万别等到让别人捷足先登了，后悔莫及哦。林医生这么善解人意，我很好奇，当初江医生怎么舍得分手啊？陈医生有时间八卦别人的事情，不如多读读书，看看报，提升一下自己的业务水平。你那台唇腭裂修复手术还有进步的空间。你技术倒是好，可也得有机会施展啊！成天哄完老的哄小的，当心落于人后。哇，看来我们的小妹妹比木木要勇敢啊！那我们只能选一位宇航员去执行任务，怎么办呢？对哦，怎么办呢？哦，木木真棒！哥哥，你能不能轻一点？我嘴巴里的猪猪侠很乖的。我说怎么打小怪兽，他没反应呢。原来我们是没搞清楚他嘴里栖息的正反派啊！放心，木木，裴喜哥哥可是世界上最帅、最温柔的太空医生。来，木木，咱们俩把眼睛眯起来，张开小嘴巴，然后跟哥哥一起上外太空，好不好？哎，木木对哦，真棒！很好，很好。我跟你说啊，以前七月姐姐的嘴巴里哎呦，全都是小猪佩奇呢。但现在她成了宇航员，可以带小猪佩奇一起上月球啦！对，嘴巴张开，来，出发喽！上月球喽！听爸爸糟糕的我吧，又烂在回忆里。江天才，你忘了吗？你曾经也是这样看着我的。随便是泪还是雨吧。
请路过我的世界吧。是明是暗，是为你种的花。我其实想问一个问题。这笔为你又是什么问题啊？就是这个复合麻醉，老师他讲的是先后。看你刚才上课就没有认真听。如果想念会说话，偷偷拆穿我牵挂。孩子乳牙迟早会换，得了龋齿不治也没关系。当然不可以，龋齿不仅会影响孩子的咀嚼功能和营养吸收，还可能导致恒牙的异常发育，影响面部美观。所以应每3到6个月带孩子去专业的口腔医院进行检查，为孩子的口腔健康保驾护航。